老板，在2012年那年，我推开公司的大门，在你面前坐下后，从那一刻开始，因为有你的参与，我的人生变得更完整。很悲观又脆弱的我，一直觉得很幸运，身边有个坚强可靠的你。曾经的辛苦跟考验，都化成我们感情坚强的一环。我觉得我很幸运，我找到不只是一般的老公，我是多功能的老公，既是情人，也是我最好的朋友，工作上更是最坚强的战友。7年一路上看你从小女孩变成小女人，最后变成我的老婆，其实我觉得蛮不可思议的。这一路上来我们也是吵吵闹闹，但我们最后还是没有放弃对方。谢谢你一路上陪我度过了许多大小难关，也陪我创造了许多里程碑。未来无论生老病死，我都会陪在你身边，也会陪你度过许多大小难关。我也会牵着你的手，直到我们老去。晚安。妈，我知道。以前因为要养育我长大，所以你奉献了很多青春。现在我结婚嫁人了，希望你可以多安排自己的时间，多玩多看，多享受自己的人生。你的健康和快乐就是我现在的愿望。小时候总是趁阿公在看电视的时候，爬到阿公的背上跟他玩，梳着阿公背后因为打仗而留下的弹孔，而阿嬷总是早上比我还要早起帮我准备早餐，假日起床的时候找不到阿嬷的我大哭，而小阿姨没有生气，反而开门叫我上去跟她一起睡。我的童年我并不觉得我是单亲家庭长大的小孩，因为有着这么多家人的爱，才能有现在站在这里的我。我爱你们。爱吗？你的小孩子要结婚了。对不起，常常觉得你很唠叨，但我知道你都是为了我们好。从小到大，你都会把最好的留给我们。谢谢你对我们孩子无止境的付出与包容。未来我们也会好好孝顺你的。嗨，我亲爱的姐姐。谢谢你一直包容着我，我们一起创业工作了10年了，这一路上来我们也是常常为了工作发生争吵，但每次争吵后隔一天我们就会像姐弟一样和好。谢谢你让我知道家人的可贵，也知道不管发生什么事情，你们永远都是我的避风港。一个是依靠的肩膀，所以我们很为你开心。对，偶尔他闹脾气的时候，他有时候会很烦，但是你要多哄他跟包容他。你要好好答应我们，可以吗？可以，没问题。记得每一次我的空拍机掉下来，几乎你都会在我的身边，但我们好像都会很奇迹的去把它找回来。当我们找到了飞机时，你也是二话不说的就跳下去，然后去帮我捡。
虽然最后你还是哭着叫我下去，让我觉得又好笑又感动。但这时的我就这样深深的被你吸引，我觉得再也找不到像你一样的女孩可以为我牺牲这么多。很常顾虑到别人的心情的那种人，就是一个很贴心的女孩，就是很为人着想。我也觉得 Abby 他们根本就是天作之合。女人是需要被呵护、被爱灌溉的。如果你可以给 Abby 更多的疼爱， Abby 是愿意为爱情付出一切的好太太。在工作上是非常有默契，而且他们两个人的合作会让影片蹦出很多意想不到的火花。然后我们的两位总监在工作上总是很称职的扮演好白脸跟黑脸的角色，一个温和，一个严厉，个性上也是相当互补。谢谢你让我拥有你的爱，今后的日子我们一起努力走下去，请多多指教，老公。